们这多搞笑啊，吃毒蘑菇的人。演那种出现幻觉啊，这种啊。你这个人一点那个啥，那个笑点太高。煮了你们都不吃，煮了干嘛？我们家那个就是那个南法的是吧？嗯。是吧？嗯，好整就不好。为什么你昨天买那个肠粉那么难吃啊？就是不好吃，这种发现难吃的很。是不是同一家买的？是那家。好难吃啊！又没辣椒。还没吃掉啊？我要看他到底谁赢了，在这里。斗鸡噻。而且蒸啊，他厉害才能抓。那个老鼠已经死掉了，应该不会叫了的。哎呀呀，完了完了，吃了！哎呀哎呀呀！它要吃下去了。啊，已经吃了。啊，那个鸡这么小的嘴，它怎么吃得下去啊？这么小的嘴，它可以把那个老鼠吃下去哦。打它，它把它吃了。不是那只交到的，是那只交到的。被他抢了吗？刚才。哦。抢了，被他吃了，他还怼了他一下，反咬了一下，吃了都吃了，没了没了。